如今皇上还没有得到梁红旗旗印，皇上极有可能为了这个孩子，永远都得不到两红旗旗印。如果皇上不能亲掌两红旗旗印，这将意味着皇上永远不是真正的君王。所以这个孩子对皇上来说不是福，而是祸呀！本宫怎么能让这个孩子毁了皇上呢？娘娘，您说的这些卑职都懂。卑职最担心的也是这个事儿啊。可如果您打掉这个孩子，娘娘的牺牲就太大了。娘娘，卑职方才未敢将话说透啊。以娘娘的状况，若打掉这个孩子，以后再想有身孕，怕是万难了。姐姐一定要三思，先不要将这个孩子打掉，还是等皇上回来，姐姐再做决定吧。不行，这件事绝不能等皇上回来。Coco， 金太医，今天这屋子里只有我们3个人，这事儿也只有我们3个人知道。我现在要你们2个人起誓，这件事绝不能告诉任何人。卑职起誓。姐姐，Coco不能起誓。Coco， 你要是不起誓，我便没有你这个妹妹。姐姐，我起誓。金太医，劳烦你现在就回太医院拿药。今日我就要打掉这个孩子。
德妃娘娘，胎儿已经处理完毕，娘娘现在需要卧床好好休养2日。卑职对外就说，娘娘患了较重的风寒。金太医，多谢您了。娘娘牺牲太大了。一个阿哥就这么没了。若真是一个阿哥，那皇上面临的危险将更为致命和可怕。如今好了，朝廷安宁了，皇上也安全了。德妃竟然打掉孩子！奴婢听德妃娘娘说，这个孩子会给皇上带来灾难，会让太后娘娘万分为难，让朝廷掀起惊涛骇浪。因此，德妃娘娘让金太医尽快处理了这孩子。姑姑，德妃这是爱皇上爱到至深，也是对姑姑孝顺到极点，才会这么做的。德妃竟如此决绝，处理了腹中的孩子。婉儿，是不是金太医告诉德妃，因为她一直服药，这生下来的孩子也不会很健康，德妃才让她处理了这孩子？不是的，金太医说这个孩子会很健康，而且这个孩子是个阿哥。阿哥，姑姑，德妃的胸怀和付出，真是感天动地啊！苏娜，明日你让金太医过来，哀家要问他详细的情况。这个金太医居然敢不告诉哀家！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金太医怕是吓都吓死了。金太医要是禀报太后娘娘，只怕也会在处理完孩子的事情以后再来禀报吧。婉儿，你快回去吧，别让人觉察你来过慈宁宫。太后娘娘，奴婢留在钟粹宫没有什么用了，奴婢想回到太后娘娘身边，恳请太后娘娘恩准。那你就过2日回来吧。起来吧。奴婢多谢太后娘娘。哟，金太医啊，您这是去哪儿啊？怎么没带药箱啊？卑职去慈宁宫见太后娘娘。哟，怎么了？太后娘娘凤体欠安吗？卑职也不知道太后娘娘有什么事，我先走一步。
娘娘，这就是事情的全部经过。金太医，起来吧。谢太后娘娘。太后娘娘，臣实在没有想到，天地会会如此的厉害，竟将臣的药丸调了包。金太医，天地会做手脚掉了包，这件事你并没有任何过错。但为何董小宛怀孕之事，你没有及时禀报哀家？处理掉孩子之后，你也没有来禀报。太后娘娘，德妃娘娘逼着臣和她的贴身侍女扣扣发誓，不让我们说出她怀孕和打掉孩子的事。臣想，这事儿不会有人知道，兴许不必惊动太后娘娘。可未料到，婉儿听到了谈话。德妃让你们发誓，不可以对任何人讲。哀家还以为他会让你处理掉后禀报哀家这件事，他可以在哀家这里得到极大的好处。太后娘娘，臣斗胆替德妃娘娘说句话。德妃娘娘真是为皇上、为朝廷大局、为孝顺太后娘娘做出了极大的牺牲啊！臣告诉过她，她如果这次打掉孩子，以后想再怀上，怕是很难了。可德妃娘娘还是毫不犹豫地让臣帮她处理了孩子。太后娘娘圣鉴呐！德妃娘娘的行为，这后宫任何一位主子，谁能做得到？谁怀上了皇上的龙子，还不得意之至，恃宠而骄啊！金太医，你说德妃以后都很难再怀有孩子，就算停了药，都很难了。太后娘娘，德妃娘娘想再怀上孩子，怕是万难了。这件事不可以让任何人知道，包括皇帝。如果有谁出一点差错，哀家定让他的脑袋保不住，明白吗？太后娘娘放心，臣明白。你先下去吧。谢太后娘娘。苏娜，后天晚上你去接德妃过来，哀家要见她。后天，苏娜以为姑姑会立刻召见德妃。她刚打掉孩子，身心肯定是极度疲惫，就让她多休养2日，只要赶在皇帝回来之前就行。奴才给公公请安。起来吧。谢公公。刘公公，近日德妃娘娘突然患了重症风寒，卧床不起，奴才觉得这事儿有些异样，特来向公公禀报。德妃娘娘患了病，有什么异样啊？自从柳二云这个天地会奸细逃跑以后，公公让奴才做了钟粹宫的主管，且让奴才在暗中观察钟粹宫的情形。
奴才诸事留心，这才发现德妃娘娘生病这事儿啊，有些异样。有什么话就直说吧，别绕弯子了。哎，这异样之一是金太医给德妃娘娘瞧过几次病，说来奇怪，德妃娘娘的干呕不但没有好转，反倒越来越重了。这异样之二是，奴才注意到这几天，德妃娘娘只留扣扣姑娘陪在身边，不曾让婉儿进入睡房。不曾让婉儿进入睡房。平时，扣扣跟婉儿是一起待在娘娘睡房的呀。所以奴才才觉得有些蹊跷，特来向公公禀报。啊，知道了，你下去吧。这，奴才告退。这么说，德妃确实有些异样。可若不是风寒，又让金太医几次瞧病，那又是因为什么呢？有干呕的症候。难道德妃是怀孕了？这么说，柳二云所办事顺利，是他照总舵主的指令，给德妃的药调了包，换成了解药。他知道德妃已经怀孕，这才急忙离去。总舵主是为了保护我，让柳二云单独去做了这件事。所以二云走的时候，照帮规不能对我明说。是这样，一定是这样。见过德妃娘娘。刘公公免礼吧。谢德妃娘娘。德妃娘娘，奴才忙着处理一些事务，所以好久没来钟粹宫给德妃娘娘请安了。奴才得知德妃娘娘患了中风寒，赶紧过来问安。公公是宫中总管，事务繁多，本宫得了很重的风寒，现如今已经好多了，多谢刘公公挂怀。奴才看德妃娘娘的气色确实有好转，德妃娘娘要好好休养，奴才就不打扰了。多谢刘公公，刘公公慢走。奴才告退。看德妃那身子的情形不正常啊，难道德妃让金太医把孩子给打掉了？这事儿干系太大了，一边是皇上，一边是太后，我就当毫不知情，装聋作哑吧。姐姐，还是别想那件事儿了。不想了，姐姐不想了。再说皇上过2日就要回来了，姐姐要好好调理身体，等着皇上回来。娘娘，兰贵妃娘娘和荣贵妃娘娘来看娘娘了。2位娘娘都来了。娘娘风寒未愈，是否要请他们改日再来？是啊，姐姐，还是让他们改日再来吧。2位娘娘好心来看我，姐姐怎能将他们拒之于门外呢？走吧，陪姐姐出门去迎迎他们。
好久没有见到童姐姐和果真妹妹了，两位好姐妹今天过来，小婉真心高兴啊。婉儿，去拿点心。是。妹妹怎么会如此憔悴啊？我还想着冤案洗清了，妹妹定会十分欣慰才是。是啊，董姐姐，这上次妹妹来看你的时候，冤案尚未洗清，可是那时候的样子也比现在好很多呀。我样子虽然憔悴，可毕竟冤案洗清了，我心里呀还是很欣慰的。只是前些日子实在过于紧张了，所以呀，这一放松下来，反而感到更加疲惫。这不，这2日又染了较重的风寒。哎呀，妹妹得了风寒，我们来的真不是时候。那妹妹可要好好休息啊。要不我们改日再来看妹妹吧。没事的，童姐姐，你们就留下来，咱们一起聊聊天儿。有你们在，我这心里高兴，没准一高兴啊，病还好得快一些。董小婉的样子不像仅是患了风寒，难道她又遇上了什么事？童姐姐，要不咱们便稍坐一会儿，多陪陪董姐姐吧。好。孩子，额娘给你画了张画像。金太医说，倘若你能来到这个世上，你一定是个健康的宝宝。额娘想，你是额娘和皇阿玛的孩子。倘若你能来到这个世上，你会是多么的聪慧可爱啊！孩子，额娘对不起你，是额娘没能让你来到这个世上。孩子，额娘也是有万般的不得已。额娘多么希望你能来到这个世上啊！和额娘一起领略世间美好。可是为了你皇阿玛，额娘不能让你来到这个世上。额娘要保住你皇阿玛的地位。孩子，你知道吗？你阿玛虽是大秦国的皇帝，可是他也有万般的无奈，万般的不得已。孩子，额
娘对不起你。额娘不求你原谅，额娘只希望你在另外一个世界里可以生活的健康快乐。额娘愿你来生寻得一户好人家，额娘为你祈福。我的孩子，额娘对不起你，额娘对不起你呀，孩子，我的妻子，孩子，皇额娘，这董小宛的样子看来不仅仅是受了风寒，臣妾以为她一定是出了什么事，所以特地前来向皇额娘禀报。你是多虑了，董小宛有什么事啊？就是疲累加上风寒。金太医诊断说她风寒比较重，所以伤了身子，因此显得憔悴些。原来董小宛没什么事，那臣妾就放心了。果真，你因为亲近董小宛，受到大家的奚落和歧视，你的功劳额娘都记在心里了。皇额娘能原谅臣妾单纯不懂事，臣妾也是感激不尽。臣妾可以为皇额娘排忧解难，那可是臣妾的福分呢，哪里还敢说什么功劳？你去亲近董小宛这件事，正好帮额娘化解了很多矛盾，这也算是把坏事变成了好事。冯太医，本宫总怀疑这董小宛憔悴的样子，似乎不是患了风寒。可是太后娘娘非要说她是因为风寒所致，是不是太后也不知道她到底是因为什么病的？娘娘慧眼，心生怀疑也是自有道理。不过依臣斗胆猜测，德妃她应该是怀孕了。本宫也是这样怀疑的，可是这不可能啊！怀孕这件事，太后娘娘可防得甚紧。如果没有怀孕，那就很有可能董小宛患了什么怪症绝症。怪症绝症，若真是这样，那倒反倒是件好事。她最好患的是绝症，连金太医都束手无策的绝症。如果不是婉儿听见你们的谈话，哀家都蒙在鼓里。这么大的事，你为何不准金太医告诉哀家？你自己把最大的麻烦解决了，哀家甚感欣慰。臣妾想，这个意外越少人知道越好，而且臣妾也不想让皇上知道这件事。臣妾怕皇上知道以后会反应激烈。你放心，皇帝不会知道这件事。你也应该明白，哀家是不会让皇帝知道这件事的。不过你为何不报于哀家呢？臣妾怕说出来，太后娘娘不会相信，因为臣妾知道，这个孩子如果来到这世上，会是什么样的后果，又会给皇上
了什么样的困境。所以臣妾太后娘娘，臣妾没有想过用这件事和太后娘娘交换任何好处。臣妾只想凭一颗深爱着皇上的心，一颗真诚孝顺太后娘娘的心，让太后娘娘慢慢接纳臣妾，承认臣妾。你不必再叫我太后娘娘，叫我额娘吧。皇娘，这里只有我们2个人，想哭你就哭吧。是臣妾失忆了，臣妾太激动了。臣妾多谢皇额娘。德妃，额娘也是女人，深知你这样做牺牲有多大。你有胸怀，有见识，懂得怎样去爱自己的男人。你替额娘，替朝廷，解决了一个最大的难题。额娘要多谢你。皇额娘言重了，这事臣妾只能这样做，也必须这样做。主子，董小宛得的到底是什么病？过段时间自然会知道的，您不必心急。我不心急，本宫一直都不急。最让本宫放心的就是皇额娘的态度，没有因为董小宛受冤而有所改变。哦，娘娘问过太后娘娘。那是自然了，本宫今天就已经去问过皇额娘了。可是皇额娘的反应极大，她说这是两码事。看来这董小宛依然没有好日子过。主子，董小宛这汉女的身份永远不会改变，她在宫中的日子自然不会好过的。你看你骗出了额娘的眼泪，你唱《长恨歌》的时候，额娘听得心里在流泪。如今你都不用唱曲儿，就将额娘的眼泪骗得更多。额娘该如何说呢？是臣妾不好，臣妾失忆。皇额娘，这4卷臣妾用过了，怕脏了皇额娘。孩子，眼泪是干净的东西，额娘一点都不嫌弃你。如今，你去除了额娘的心结，额娘决定，等皇帝回来，额娘就把2黄旗旗印交给他。这个功劳是你的，但是我们不能让任何人知道这里的原因，你明白吗？皇额娘放心，臣妾一定不露一点口风。好。如今大清的前庭后宫局面非常复杂，额娘要解决一些致命的隐患，因此一段时间内，额娘对你还会和从前一样，不会有明显的变化，这个你要有所准备。皇额娘放心，臣妾明白。
朝廷的危机都是靠皇额娘去化解的，臣妾一定全力配合皇额娘。好，如今我们有了我们俩的秘密，这个秘密，你对皇帝都要保密。臣妾领旨。皇上，这几日看起来都心事重重的。皇上是不是还在想齐印之事啊？是，两黄旗将士山呼万岁，气壮山河。可朕听说，两黄旗将士对朕至今还未亲掌两黄旗旗印，甚感不解，议论纷纷。撤！太后娘娘，您这么快就决定将旗印交给皇上，这会不会有些太快了？太后娘娘，当初议政会议将旗印交给太后娘娘的时候，太后娘娘答应再观察一段时日的。各位大人，哀家决定如今交旗印是有2个原因：一，皇帝说在议政会议已经交旗印的情形之下，他检视两黄旗，但他却没有完整的旗印，这令皇帝十分难堪，弄得哀家也十分难堪。太后娘娘，恕臣直言，皇上的反应是意料之中的，一段时日的观察也是必要的。太后娘娘为江山社稷，不能心软啊！哀家一定让皇帝保证遵守约书的承诺。第2个原因，如今福建边防未尽，台湾尚未收复，东边还有东瀛倭寇不断对我们进行骚扰，而中原一些反清复明的势力都尚未荡平。我大清皇帝亲掌两黄旗旗印的意义不是很清楚了吗？太后娘娘已经做了保证，为了大清江山的社稷，臣赞同将旗印交给皇上。太后娘娘，臣附议。太后娘娘说，保证遵守约书，臣也附议。太后娘娘圣明，议政会议赞同太后娘娘交印的决定。太后娘娘圣明。哀家多谢各位大人，多谢议政会议，起来吧。谢太后娘娘。丫头，皇帝已经进了宫，应该快来了。姑姑，待会儿皇上突然看见旗印，不知道会有多高兴呢。那还用说吗？他等这一日都等了很多年了。皇上驾到！皇娘，儿子给皇娘请安。皇帝起来吧。谢皇娘。皇娘，您什么事这么高兴啊？